刚结束的乔斯杯男子组赛事，中华白队最后打出了第五名，球员拼战不懈的精神让大家相当感动。其中团队相当重要的催化剂就是总教练 Otis Gully， 其中他夸张的肢体动作以及高分贝的呐喊对选手有很大帮助。前姐钱慧君笑着说，这也是他想要接近的地方。那实际上我觉得中华男生白队透过 Otis 的这种情绪，甚至你看他还有万龙，哎，最斯文的应该就是言行书了。对，你看他们整个队的那个活泼那个感受，陈奕俊我相信他内心是非常非常嗨非常燃烧，只是他的脸都酷，总是酷酷的。是，所以我觉得他希望在美国能够在情绪上的学习，我觉得是也需要突破的。从球员他开休还要被亏，就可以感觉到中华白教练团的活力。前姐爆料，魏育纯是球队的开心果，最会带动大家士气，也让大家集训起来更没有压力，练球的和谐度更加分。一定会，因为前姐本身给我们一些东西都是很正面，然后态度啊、积极啊，就觉得我们年轻就是要拿出该有的态度跟积极的样子。对，我觉得还好，他就是会让我们很自由发挥，所以其实压力上面是还好，只是我觉得要赢球嘛，我觉得我们真的命中率要提高很多才有办法可以赢球。对，来自台电的魏宇春除了个性够嗨，更是前姐相当期待的好手，稳定的活力是最大招牌。不过第一次打琼斯杯的余春笑说心情有点紧张。会蛮期待蛮兴奋，就第一次参加琼斯杯就蛮紧张，因为以前都很小，然后就一直看球看球，然后没想到自己有一天会站在那里。很期待，因为他算是就是台湾最好的控球嘛，然后就是他有很多东西可以让我们学习，就是从他身上学到很多，不管是私底下的态度或是球场上的态度，他就一直告诉我们在做人处事或是在球场上态度都最重要。魏育纯今年只有22岁，出身篮球世家的他，普门高中毕业之后，曾经到美国寻求篮球梦，可惜最后和学校没有达成共识。目前他效力 WSBL 的台电队，追本季台电的得分后，前进琼斯杯有什么表现？就让我们一起期待这位未来星星。我来电视萧清章、黄华君台北采访报道。